前，我亲自缝制了这件嫁衣。我一直期望能够穿着它嫁给侯爷。哎，错了，大姐不能走正门，只能从侧门入。哎，你这秀媛，我们初来乍到，不要生事。是。起轿。这位小哥，轿子只能到这里，照规矩还请姨娘步行入内。天这样下雨，地面积水，姨娘行走不便，还望小哥通融一下，我们把轿抬到院里。好吧，起轿，起轿。起什么轿？还懂不懂规矩了？哼，张妈妈是吧？啊，张妈妈，我是夫人身边的陶妈妈。张妈妈是老人了，这纳妾的规矩，想必张妈妈是懂的。还请姨娘下轿移步入内。陶妈妈，不是我们不知礼，实在是这礼不可废。还请姨娘下轿移步入内，莫要误了吉时啊！小姐，张妈妈要改成姨娘了。我们进去吧。哎，姨娘，姨娘，老奴好心提醒您两句，今天是您大喜的日子，这伞与散谐音，可不是什么好兆头。我们乔府可没有这样的讲究。把伞收了。小姐，收了。姨娘，这叫遇水为财。